翡翠重水分类，揭开翡翠之美的神秘面纱。翡翠这个被誉为东方绿宝石的美丽宝石，自古以来就备受人们的喜爱。然而翡翠的美丽并非一成不变，它的魅力在于其重水的独特组合。本文将为您详细解析翡翠重水分类，带您揭开翡翠之美的神秘面纱。一、翡翠重水的概述。翡翠的重水是指翡翠内部的晶体结构、矿物成分以及透明度等方面的综合表现。重水是评价翡翠品质的重要标准之一，也是影响翡翠价值的关键因素。根据重水的高低，翡翠可以分为多种类型，每种类型都有其独特的魅力和价值。二、翡翠重水的分类。一、玻璃重。玻璃中翡翠是指翡翠内部晶体结构紧密、矿物成分纯净、透明度极高的翡翠。这种翡翠的质地如同玻璃般透明，给人一种清澈见底的感觉。玻璃种翡翠的价值非常高，市场上的玻璃种翡翠价格往往居高不下。二、冰种。冰种翡翠是指翡翠内部晶体结构较为松、三、矿物成分较为纯净、透明度较高的翡翠。冰种翡翠的质地如同冰块般晶莹剔透，给人一种清新脱俗的感觉。冰种翡翠的价值也非常高，市场上的冰种翡翠价格也相当昂贵。三、糯种。糯种翡翠是指翡翠内部晶体结构较为松、三、矿物成分较为丰富、透明度适中的翡翠。糯种翡翠的质地介于冰种和豆种之间，给人一种温润柔美的感觉。糯种翡翠的价值介于豆种和冰种之间，市场上的糯种翡翠价格相对较为亲民。四、豆种翡翠。豆种翡翠是指翡翠内部晶体结构较为松散、矿物成分较少、透明度较低的翡翠。豆种翡翠的质地较为粗糙，给人一种朴素无华的感觉。豆种翡翠的价值相对较低，市场上的豆种翡翠价格较为亲民。五、干青重。干青重翡翠是指翡翠内部晶体结构较为松散、矿物成分较少、透明度较低的翡翠。干青重翡翠的质地较为粗糙，给人一种朴素无华的感觉。干青重翡翠的价值相对较低，市场上的干青重翡翠价格较为亲民。三、如何鉴别和挑选翡翠重水。一、观察光泽度。优质的翡翠光泽度较高，呈现出自然的光泽感，而劣质的翡翠光泽度较低，显得暗淡无光。二、观察透明度。优质的翡翠透明度较高，能够清晰地看到内部的纹理和色彩分布，而劣质的翡翠透明度较低，无法看清内部细节。三、观察颜色。优质的翡翠颜色鲜艳且均匀，具有很高的观赏价值，而劣质的翡翠颜色不均匀，甚至出现色差现象。四、观察纹理。优质的翡翠纹理细腻且自然，给人一种美感，而劣质的翡翠纹理粗糙且生硬，缺乏美感。五、咨询专业鉴定机构。在购买翡翠时，最好向专业的鉴定机构或者有经验的人士请教，以确保购买到优质的翡翠。总之，了解翡翠重水的分类有助于我们更好地鉴别和挑选优质的翡翠。希望本文能为您揭开翡翠之美的神秘面纱，祝您选购到心仪的翡翠饰品。